奥特曼，我今天就要娶娜美了，嘿嘿嘿，她已经答应我了。不可能的，娜美怎么可能愿意嫁给你呢？哈哈，我们刚才打赌玩了一局游戏，结果她还真输了。娜美根本就不会玩游戏，你这是骗她。那又怎么样？这不公平，你有本事就和我比赛一次，我一定会赢你。那好呀，我才不怕你呢，就是这个全民漂移的游戏。你看我现在有1000的金币，每赢一局就能收获几百的金币。10分钟你的金币能超过我啊，就算你赢。为了娜美，我一定会赢的。可是我不会玩这个游戏啊。小朋友们，你们会玩吗？如果会玩的话，就点小红心告诉我。如果你们能帮我赢1000金币的话，娜美就不用嫁给怪兽了。谢谢你们了。